安静，你果然也重生了。上一世我被穷人家抱走，妹妹则被富人家抱走收养。怎料妹妹在富人家生活不到5年就被赶走，惨死街头。我则靠着自己的双手拼出了一个商业帝国。重来一世，这次妹妹做出了和上一次截然相反的选择。安静，沈家可是名门望族，你之前不是一直想去过好日子吗？姐姐，豪门的苦就让你去受吧。那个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我可是一刻也待不下去了。这一世，该轮到你被那些贵族践踏，最后惨死街头。陈芳，别靠近我妹妹，安小姐。安宁小姐，请上车。夫人不喜欢等人。陈芳，这一世我们两清了。豪门是吃人不吐骨头，但只要牙齿够硬，我就是吃人的那个。小姐，进了沈家的门，你就不再是孤儿，而是沈家的门面。第一，不准主动跟少爷说话；第二，夫人喝茶时保持3步距离；第三，沈家的规矩，哪怕是呼吸的频率都有定数，记住了吗？记住了。希望你能待得久一点。上一位小姐只撑了3个月。过来。你叫什么名字？安宁。从今天起，你就叫沈安宁。管家，带她上去。是。小姐，以后这里就是你的房间了。夫人喜欢安静，没事不要在走廊逗留。前世我靠着双手打拼10年才住进这样的房子，这一世这些只是我的起点。安静，你以为逃离了这里是解脱？你错了，权力与财富才是重来一世最好的武器。喂，听说家里来个讨饭的土包子。哟，反应挺快啊，土包子。你就是沈景耀。记住这个名字，这是以后能决定你在沈家能不能吃上饭的名字。喂，那个小土包子，把我的篮球给我拿过来。现在的你还真像一只耀武扬威却不知死期将至的小孔雀。哥，你的球。还挺会讨好人的。别以为叫声哥就能分到沈家的家产，在这里，你顶多算是个陪读的。听明白了吗？明白了。切，真无趣。小姐，受惊了，少爷性格急躁，您多担待。没事。景耀找过你了？是。以后他做他的，你做你的。如果你能让他安静一点，你会得到更多。沈家果然如前世传闻般冰冷，不过这种冰冷对我而言才是最好的温床。小姐，这是夫人为你制定的课程表。从明天起，你将接受1对1的公司管理课程培训，所有的导师都是夫人从顶级投行聘请回来的。课程强度很大，不合格的下场是离开沈家。这种日子并不比福利院轻松，怎么样，能忍受吧？前世我无依无靠，靠着自己的双手一点点从底层打拼出来，才在30岁那年拿到了这些商学院的入门券。这一世我才15岁，就能直接触碰到沈家的核心资源。当然可以，我很喜欢。这一段对于你这个年纪来说可能太超前了，你只需要大概记住定义。老师，如果是针对目前海外市场的变动，用这种对冲模式，风险是不是太集中在2级现实了？如果我们换成看跌期权，会不会更稳妥？你看过昨天的国际财经新闻？略知一二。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模型来预测市场的走势。这孩子确实是个惊喜，看来安静选的那条路倒是把珍珠送到了我手里。喂，土包子，
那种书看多了会变傻的。你不会真以为我妈想培养你当接班人吧？你只是个高级点的管家苗子。是不是管家，看的是手里的筹码。哥，有空的话多看看你机车的刹车片，别总想着加速。不可思议，不可思议！安宁，你刚才对这家科技公司的风险对冲方案，甚至超过了我在华尔街见过的那些资深分析师。只是运气好，恰好前阵子研究过这类初创公司的现金流逻辑。上一世我最大的亏损就是盲目扩张，在没有足够的管理经验和人才储备的情况下，就贸然进军多个领域，导致资金链断裂。进度如何？夫人，这孩子简直是个怪物，不仅初高中的课程全部自学完了，就连这些晦涩难懂的管理创意课，他都能灵活运用。照这样下去，他根本不需要按部就班上高中，直接就能出国留学。沈家的规矩，知识是敲门砖，只有表现得足够优秀，我才能在沈家拿到真正的入场券。老师辛苦了，管家送客。1年时间，安宁，你比我想象中的还要聪明，或者说你比我想象中的还要狠。妈妈过奖了，我只是不想浪费您给我的机会。既然你已经学完了课程，那我就提前给你布置一项任务。景耀在学校的情况，想必你也知道。我要你在接下来的高中3年里看死他。他可以不学无术，但绝不能毁了沈家的声誉。如果他能及格毕业，你想要的一切我都会给你。这是市一中的录取通知书，那里面的孩子要么富得流油哦。你要做的是辅导景耀，让他至少过及格线。试期中，我和陈放也是在那儿相遇的。不过这一世，我不再是那个卑微的灰姑娘。谢谢妈妈。好孩子，拿去。明天是开学前最后的假期，去买点你喜欢的。作为沈家的小姐，你的衣柜需要更新了。谢谢妈妈。高中毕业，我送你们一起出国。安宁，别让我失望。小姐，我在这里等您。如果您买的东西多，可以随时叫我。辛苦了，我随便逛逛。钱只是资源，沈夫人给我这张卡，不是为了让我挥霍，而是为了让我学会如何花钱买人心。安静，这就是你抢来的幸福生活吗？别挡道，热死了！安宁，看来沈夫人的洗脑功力不错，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既然是自己的选择，就没必要露出这种表情。这种表情我过得好得很，叔叔阿姨拿我当亲生女儿疼，不像你在那冷冰冰的沈家，估计连口热汤都喝不上吧。别怪我没提醒你，沈夫人那个女人比你想象中的还要可怕。她收养你不过是买个高级工具，总有一天你会哭着求救你出那个地牢。地牢？前世你死在街头时，确实觉得那里是地牢，但这一世我会把它变成我的王座。哦是什么意思？你这种土包子在那待不了多久就会被赶出来的。小姐，外面热，上车休息吧。谢谢，不用了。有钱放哥哥说了，真正的幸福是家庭的温暖，那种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送给我都不去。安静，如果你真的幸福，就不会在这大太阳底下用这种语气跟我说话了。有多久没见你？哥，你真的给我送饭来了？妈说大中午太晒，怕你中暑，特意给你炒了最爱吃的土豆丝。哥，这是我姐安宁，你之前在福利院见过的，她现在可是沈家的大小姐了，哪还看得上咱们家的饭菜？见过，但我希望你以后少跟这种人来往。前世你为了给我凑学费，一天打3份工，这一世你却为了安静，用这种眼神看我。安宁，别以为飞上枝头就是凤凰，安静心软，顾念姐妹情，我却不瞎。你为了虚荣不惜自甘堕落，别带坏了安静。自甘堕落？陈放，你知道安静现在干的活原本是我前世干了10多年的吗？满口胡言，少跟一些不三不四的人来往。安静，我们走。看到没？
他爱的是我。小姐，要不要？不用，去商场，我要把这张卡刷到爆。好的。陈放，既然你选择了这一世的贫穷与纯爱，那我就祝你在这泥潭里永远别清醒。四锅关窗，空调调低，那种令人窒息的热浪，我再也不想碰。给自己买了这么多，看来你也逃不过这些虚荣。妈妈，虚荣是需要筹码的，但这些是我给家里每个人挑的礼物。妈妈，这是一款真丝薄纱质布的围脖，我发现您喝茶时总习惯性的揉颈椎，这个材质透气且保暖，正适合现在的空调房。倒是有心了。刘管家，这是养生茶。张婶儿，这是护手霜。这一年辛苦大家了。谢谢小姐。哟，这才来多久啊，就开始收买人心了？你这小土包子心机还真重。怎么，真当我们沈家的东西是你的？景耀，她是你妹妹。这种没血缘的妹妹，带出去都嫌丢人。哥，这是给你的。听妈妈说你喜欢赛车，这是国外限量版的 F 车复刻模型，发动机结构都是按比例还原的。以为这点东西就能讨好我，真当自己。现在的你还只是喜欢模型，前世的你可是因为真车而废了双腿。我告诉你，在学校不准说是我妹，更不准暴露我们的关系。要是让人知道我跟他们养女混在一起，我唯你是问。只要不耽误你考及格，随你。小姐，你别介意，少爷性格就这样。没事，妈妈说了，一人一份。听说了吗？什么？今年引进了2个天才，一个是全市第1，一个是全市第15，好像是兄妹，破格录取了。哎呀，好巧啊，姐姐，沈家确实有实力，把你这种成绩都能塞进一班。不过走侯门进来的，终究跟我们这种凭实力考进来的不一样。我哥可是第1名呢。安静，走吧，别跟这种不务正业的人浪费时间。安静，你为了这份虚荣，甚至不惜让陈放放弃了保送的机会，陪你一起来这一中。可你不知道，沈夫人的入学测试，我拿的是满分。哎呀，哥哥，多亏你昨晚给我补习，这次数学测验我又是第1，不像某些人天天抱着厚厚的管理书看，也不知道考试能拿几分。别把精力浪费在那种不务正业的人身上。走吧，带你去吃好吃的。这种级别的挑衅，甚至不如沈夫人一个眼神有压力。喂，给你，我看班级里那群女生都排队去买这个，顺路买的，别想多了。哥，这个很难买吧？谁是你哥？都说了别这么叫我。本少爷的时间很宝贵，只是正好路过，看到顺眼就买了。你到底喜不喜欢？喜欢，很甜。土包子就是没见过世面，一点甜头就收买了。明天再给你买别的。这样好的少年，前世却落得个终生残疾、性情扭曲的下场。沈景耀，这一世我绝不让你重蹈覆辙。按照沈景阳最近准时打卡的频率，绝不会无故爽约。听说沈家那个少爷跟人打赌，要去后山赛车呢。真的假的？后山那段路还没修好，到处是乱石，太危险了吧？后山？你说谁？沈景阳去了后山赛车？是啊，就在刚才，那群人激他不敢跑山道，他开着那台红色跑车直接冲过去了。你认识他？沈景耀确实是在高中时期发生了一场严重车祸，地点就是后山，原因正是被对手动了手脚的跑车，加上复杂的地形。师傅，快点，往后山盘山公路开，越快越好。这一带还没人能跑过我，等着认输吧。输赢可不一定在技术。不行，
绝不能让历史重演。哥，沈景阳，你醒醒，别睡，快醒醒！哟，沈家大少爷也有今天，刚才不是挺狂的吗？这腿要是废了，我看你以后还拿什么跑？你们在他车上动了手脚，我已经报警了，救护车马上就到。不想承担负责任，就立刻离开。报警？这荒山野岭的，等警察赶来，他早就撑不住了。小丫头，别多管闲事儿。陈芳，救救我哥！求你了，帮我把他拉出来！哥，你疯了吗？那些人手里有铁棍，咱们要是掺和进去，沈家那两人的烂摊子会把咱们也毁了的。快走！安宁，哥，你想想咱妈，你想想我的前程，他们沈家人命咱们管不起。对不起，安静说的对。陈芳，从此以后，你我之间会有死仇。本来只想废他2条腿，既然你这丫头这么碍事，老子就先给你个教训。完了，如果这是代价，我也认了。安少爷还没死，轮得到你们动他？沈景耀，你疯了！你会死的！还敢逞英雄，老子看你能当几下！沈景耀，前世你即便瘫痪了，也从未这样温柔的看我。这一世，我即便下地狱，也要带你出去。谁敢再动他一下，我就算拼了命，也要拉你的陪葬！臭丫头，为了他，真不要命了？动他就是动我的命！你们这些家伙，今天有一个算一个，谁敢上来，我绝不后退！前世我太理智了，理智到最后连陈放背叛我都只能默默承受。这一世，我要疯给你们看！撤！警察来了，别把命搭在这儿！走，快走！我不，我是你妹妹，要走，一起走。坚持住，沈景霄，你还没看到我考第一，你还没跟我一起出国留学，你不能就这么废了。救我哥！景耀他怎么样了？手术还没结束，但医生说送来的很及时。好孩子，对不起，是妈妈没照顾好你们。沈夫人，宁小姐，真是不幸中的万幸。患者的腿虽然伤势严重，但由于止血及时，且在2次撞击中得到了一定的缓冲，双腿保住了，不会留下残疾。只是她的身体太虚弱了。那脊椎呢？背部受到了严重的重击创伤，万幸没有伤到脊椎中枢，只要静待休养，后期通过复健可以恢复到受伤前的状态。沈景耀，前世你在轮椅上度过余生的噩梦，这一世被我亲手捏碎了。妹妹，没事吧？你叫我什么？叫你妹妹啊？怎么，救命恩人当上瘾了，连名字都不准我叫了？景瑶，你刚刚叫宁宁什么？妈，以前是我混蛋，宁宁以后就是我亲妹妹，沈家谁敢动她，先过我这一关。好孩子，景少，
等你好了，跟宁宁好好学习，高中一毕业，妈妈送你们一起出国。好，跟妹妹一起。哥，如果那天我没赶到，你真的打算为了那群人的挑衅去死吗？以前我觉得活着没意思，沈家只要一个接班人，我做不好，就只能做个废物。但现在我想活，宁宁，你这么拼命救回来的命，我会好好留着。哥哥，不管下次还是下下次，面对同样的处境，我还会救你无数次，因为这一世我有家。哎呀，姐姐，你可算回学校了，我还以为你休学这么久，直接被沈家扫地出门了呢。听闻景耀哥残废了，哎，真可怜。你的消息太滞后了，不如多花点时间在你的数学模型上，省得下次月考连前100都进不去。你说什么？我哥可是年级第一。天哪，第1名还是沈安宁，他缺课3个月，居然比第2名高了整整30分。快看，沈景要冲进前30了，他以前不是倒数第1吗？怎么可能？看到没？这才叫实力。天啊！安静，以后少在我妹妹面前晃，你那点绿茶手段，看得我反胃。安宁，我有话问你。干嘛呢？对我妹妹动手动脚的，我看你是不想要手了。哥，我们走吧，别理不相关的人。沈安宁，你还要不要脸？休学3个月，回来就考全市第一，你当大家都是傻子吗？承认别人比你优秀很难吗？安静，你退步了100名，该反思的是你自己，而不是在这里狗吠。承认你作弊很难吗？沈家为了给你洗白，还真是下了血本，连学校的出题组都能买通。我要去校长室举报你，我要让你在教育界彻底除名。安静，我看你是脑子坏了。我妹妹的天赋是你这种只会死记硬背的凡人能理解的。滚出去，别脏了一班的空气。校长，我要揭发沈安宁和沈景辉串通作弊。校长，既然安同学存疑，我申请在全校老师的监督下进行当面重考。如果我考得比这次还好，我要安静公开道歉并记大过。考就考，沈安宁，你死定了！安静，你根本不知道，前世为了应付那群狡诈的商人，我连最复杂的财报都能倒背如流。这点试卷对我来说只是小儿科。好，我可以安排。满分，2份卷子全都是无可挑剔的满分。沈安宁同学的解题思路比标准答案还要简洁，这是真正的天才。天啊，满分，这怎么可能？太厉害了！安静，如果你再这样无故旷课并散播谣言，学校只能请你退学。你闭嘴！你是不是收了沈安宁的钱？你这个老女人，你是不是暗恋陈放，所以才故意针对我？安静，你疯了吗？快给老师道歉！你也向着他，连你也背叛我，你们都该死！安静，你先冷静一下，有什么话好好说。重来一世，地狱是你们自己选的，而我要飞向我的天空了。宁宁，你真的不记得我了吗？陈同学，我们很熟吗？沈小姐这个称呼不是你亲自定下的规矩吗？不是那样的，我最近总是在做梦，梦里我们没有分开，在福利院，我选的是你，我们一起打工，一起考大学，我还攒了很久的钱给你买了一个并不名贵的戒指。陈放，你终于想起来了，可惜前世那个在地下室为你煮面的安宁，早就死在重生的那天。梦里你说要跟我在一起一辈子，我们还有个孩子叫安安。宁宁，那不是梦对不对？那是真实发生过的对不对？陈放，你想多了。我的人生里从来没有一个叫陈放的丈夫，我有的只是一个在后山见死不救的陌生人。
是安静，是他跟我说你虚荣，说你为了进豪门不择手段。我信了他的鬼话，我亲手毁了我们的家。哪来的疯子？离我妹妹远点儿！再让我看你缠着她，我让你连高考都参加不了。哥，我们走。安静！你告诉我，重生那天你为什么要抢着抱住我？为什么要在那天羞辱安宁？哥，你终于想起来了，看来那药效也不怎么样嘛。没错，我就是重生了。凭什么前世安宁能过好日子，我却要在沈家被那个老女人折磨致死？既然重来一次，我当然要换个活法。所以你就利用我对你的信任，离间我和宁宁，你毁了我的命。你们在说什么？什么重生？安静，你不是说安宁是坏孩子吗？妈，你们别被安宁骗了，她现在穿名牌坐豪车，她根本不会看你们一眼。是我给了陈放当学霸的机会，是我保住了这个家。你保住了家，你把宁宁赶到了沈家，让她成了沈氏未来的掌权人，却成了你手里的一把刀。安静，你知不知道我前世有多爱她？爱有什么用？爱能让你住别墅吗？爱能让你有黑卡吗？是你自己没用，是你自己在那天撒了手。就算重来100次，我也要换了这人生。沈安年就该死在福利院，死在街头。我们完了，安静，陈家完了。输了，我也要拉着你们一起下地狱。又是你，陈放，你是听不懂人话，还是觉得沈家的保镖不舍得打断你的腿？宁宁，求你下车听我说一句话，就一句话。我把安静锁在家里的钱全拿出来了，我可以带你走，我们可以重新开始。哥，太吵了。听见了吗？我妹妹嫌你脏了她的耳朵。重新开始，凭你兜里那几百块钱，还是凭你那个疯子妹妹？陈放，你这种垃圾，连提她名字的资格都没有。为什么？安宁，你真的忘了我们在地下室分吃一碗面的时候了吗？你真的这么狠心吗？那碗面里放了太多盐，咸得我流了一辈子的泪。陈放，这一世我只想吃甜的。别听疯子乱叫，明天咱们就飞牛尔肯，那些垃圾再也碰不到你。哥，我没心软，我只是在想，安静看到陈放为了我发疯，他会是什么表情？我天，全市理科状元沈安宁742分，这还是人吗？沈景耀也进了全市前10，沈家这基因突变了吧？快看，陈放和安静呢？不可能，342分，我怎么可能只考了这么点？陈放呢？陈放怎么才400分？是安宁，是他吸走了我的气，其实我没这么倒霉的，他该死，他该死！宁宁，沈家的未来我交给你一半。景耀如果不听话，你可以随时切断他的信托基金。谢谢妈妈，我会带回一个更好的沈氏。走吧，沈总，新的地盘，哥替你开路。
陈放，这一生，哪怕你们在泥潭里烂掉，也别想再出现在我的视线里。看什么呢？没什么，看一群跟不上时代的尘埃。宁小姐，姚少爷，夫人的口谕，从今天开始，你们在海外的所有信托账户将被冻结，这间公寓的租金只付到了月底。妈疯了吗？纽尔肯这种地方，没钱连呼吸都是臭的，他让我们喝西北风。意料之中，沈家的钱从来不养坐享其成的废物。夫人说了，3年时间，我要看到你们亲手赚回10倍的租金，否则请自觉回国联姻，或者回你们该回的地方。宁宁，我只会社交和赛车，咱们拿什么赚10倍？哥，沈家给了我们最顶级的入场卡身份，在曼顿，身份就是杠杆，只要操作得当，我们能撬动整个纳斯达克。妈妈，前世我赤手空拳都能打下江山，这一世我有沈家这块招牌，只会赢得更快。宁宁，我把表卖了，当了50万美金，够咱们撑一段时间吗？哥，这50万不是用来吃饭的，是咱们的第一笔种子基金。后天 M 国银行会加息，所有的散户都在抛售。我要你在明天收盘前用这50万加10倍杠杆做空这家公司。10倍，输了咱们就要去唐人街刷碗了。哥，相信我，我看到的未来从来不会错。陈放呢？他怎么没来接我？他考上哪所名校了？安静啊，放儿他落党了。他高考那天发高烧，烧得浑身无力，连笔握不住，只考了300来分。现在在工地搬砖，整个人都废了。废了！我为了让他当学霸，受了半年的牢狱之灾，吃尽了苦头。他告诉我他废了。不可能，前世陈放明明是保送生的，为什么这一世他会落榜？难道真的是我抢走了安宁的运势，连带着他也倒霉了？起来，陈放，你是全市第一，你去复读，你去把安宁抢走的一切都抢回来。全市第一，那是沈安宁。安静，你看看这屋子，看看咱妈干裂的手，咱们这种烂人就配烂在泥里。没出息的东西！我为了你放弃了豪门，为了你坐牢，你就给我看这个！你放弃豪门，你是被沈家嫌弃，还是自己作死？安静，我每晚闭上眼都能看到宁宁在纽尔肯笑，看到她前世跟我说要生个孩子，是你亲手掐死了我的幸福。幸福？那你去纽尔肯找他啊！你去啊！你看他还会不会正眼看你一眼？我不去，我这种垃圾连看他背影的资格都没了。宁，别看那玩意儿了，那不是咱们这种洗碗的人该操心的，赶紧把那堆盘子刷了，明天还有200个客人。利率变动了0.25个百分点，前世就是这个信号引发了纳斯达克的集体掉水。知道了，老板，洗完这批我就下班。这3000美金，明天开盘就是300万。宁宁，跌了，真的跌了，大盘全绿了。别急，现在只是开胃菜，等会儿收盘前会有一次强力反弹，那是最后的诱多，我们要在那一刻把杠杆加满。宁宁，你真的只有15岁吗？我觉得你身体里住着一个执掌生死的老怪物。哥，在纽尔肯没有年龄，只有输赢。快抛，抛啊！天猫是要完了。姚少爷，
夫人的意思是，如果您受不了苦，可以申请回国，夫人会为您安排一个闲职。回去告诉妈，沈家不养废物，但我沈景耀也不打算做个只能靠联姻活着的寄生口，我会用自己的方式拿回属于我的东西。以后别叫我耀少爷，在这里，我是安宁的首席执行官，沈家给的那点信托基金，我们不稀罕了。宁宁，你负责构建这个帝国，那些肮脏的累活、苦活，甚至需要动手的活，全部交给我。妈说你是牵引我的绳，不，你是我的光。哥，我们要赢。我们已经赢了，明天开始，宁耀资本会成为整个华尔街的噩梦。安静啊，你爸这病不能再拖了，手术费要5万块，咱们家真的拿不出1分钱了。催，就知道跟我催。前世安宁在这个家的时候，你们不是说日子很有奔头吗？为什么轮到我就全是债？姓陈的，欠老子的那3万利滚利，今天拿不出来，我就把你家这丫头带走抵债。我错了，我真的错了。前世安宁能在这个家熬出头，是因为她不要命的打3份工，是因为她能忍受你们的无能。不要！我抢了她的位置，却抢不走她的命。走。小安，来活了，好好干。既然想赚快钱，就别装清高。进去，把那几位老板伺候好了，你爸的手术费就有着落了。来来来，陪我喝一杯。听说是市一中的高材生，来给爷背一段英文，背得好，这一叠钱都是你的。嘿，怎么样？1000块。如果是安宁，她现在一定在牛尔肯喝着最贵的红酒。喝得好，喝得好啊，好酒量。继续。宁小姐，你要的估值太高了。虽然你的宁耀资本在纳斯达克表现惊人，但你想控股我们的核心项目，这不符合规矩。规矩，在资本的世界，掌握未来的人就是规矩。3个月后，移动互联网会迎来爆发点。你们现在拒绝我，就是在拒绝下一个时代的入场券。我要的不是你们的钱，是你们在亚洲市场的物流通路。各位，宁总的时间很贵，既然谈不拢，那就请吧。宁宁，他们签了3000万美金的原始股加亚洲市场的独家代理权，咱们真的站稳脚跟了。哥，这只是第一步，我要建立一个让沈家都不得不俯首称臣的商业帝国。妈妈，你要我管住景耀，要我及格毕业，可我现在给你的是一张足以改写沈梅族谱的支票。沈安宁，你在牛尔肯过得很爽吧？凭什么我在这儿陪酒，你却能在天上飞？你等着，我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尘埃就该有尘埃的觉悟。天生的老总不是一直想咬下沈家北美的那块肥肉吗？我有沈家继承人的最新行踪，还有他正在筹备的科技并购案底价。安小姐，你要什么？钱还是名分？我要沈安宁死，我要他在曼顿的街头像条野狗一样绝望。只要他死，这些资料我分文不取。凭什么？凭什么前世我死的时候无人问津，
这一世你却能站在纳斯达克的顶端。既然我烂在泥里，你也别想上天堂。上天堂。宁宁，上车，快！又是沈家的对手。不，这次闻起来像是家贼引来的疯狗。沈小姐，有人花了大价钱，请你去哈德逊河游个泳。哥，沈家的保镖还有3分钟才能到。3分钟对付这几个杂碎，2分钟就够了。待在车里别动，锁死车门。找死！哥，不要快上车！老子说过了，谁敢动他，老子就撕了谁。宁宁，看，哥没让你受一点伤。哥，对不起，是我没保护好你。既然有人想玩命，那我就陪他玩到底。安静，这一刀，我要你拿整个下半辈子来还。天盛资本在纳斯达克有3个空壳项目，他们敢买凶杀人，就得做好赔掉底裤的准备。宁总，如果现在强行平仓，我们的损失也会超过500万美金。别说500万，就算是1000万，我也要让他们在明天开盘前看到破产清算的通知。沈景瑶，剩下的事情交给你。放心，我已经联络了沈家在国内的法务团队，不仅是破产，我要让他们那个老总下辈子都在监狱里度过。宁宁这孩子比我想象中的还要狠，这种伤敌1000自损800的打法，很有我当年的风范。夫人，曼顿那边传来消息，宁小姐已经彻底控制了局势。看来沈家真的要变天了。告诉宁宁，她要的国内资源，我全部放权。哟，这不当年的第1名吗？怎么现在只能在这儿陪哥几个喝闷酒？第1名有什么用？宁宁，她在那边过得很好。她那天坐林肯走的时候，连看都没看我一眼。梦里不是这样的，梦里他会给我煮面，会在冬天把手放进我怀里取暖。安静骗了我，他骗了我！一身臭味儿，陈放，你能不能有点出息？我让你复读，你却在这儿喝酒。复读？你看看我的手，全是老茧。你看看安宁，她现在在纽尔肯身价过亿。安静，如果你那天没拉住我，我现在是不是正陪着她在曼顿喝红酒？是你亲手毁了我的命，你这个自私自利的疯子！撒手！你没本事怪我，是你自己在那天撒了他的手。陈放，你这辈子就是个烂在泥里的烂人，你永远也追不上他了。宁宁，我
错了，我错了，我真的错了。哥，这儿的味道还是没变。味道没变，但规矩得由你来改了。沈总，请。宁小姐，药少爷，夫人已经在酒店包下了整个顶层，为您二位接风吸尘。这就是那个养女。听说她在华尔街做空了整个天盛资本，那是吃人不吐骨头的主。宁宁，做得好。沈家这些年还没出过这么漂亮的成绩单。妈妈过奖了，没有您3年前的那次断粮，我也练不出这一身本事。妈妈，你要的是一个好用的工具，我要的是整个沈氏。现在的我，你还拿捏得住吗？愣着干什么？赶紧把这批香槟送去主会场，别冲撞了贵人。知道了。沈安宁，凭什么你穿得像个公主，我却要像条狗一样在这端盘子？既然你夺走了我的命，那我就拉着你一起下地狱！哥，看戏。妹妹，这套服务员制服不太衬你。怎么，夜场的酒卖不动了，想来沈家换个职业？你杀了我！沈安宁，你这个魔鬼！是你抢走了我的富贵，是你害得陈芳变废物的！抢走你的富贵？安静，你还是这么蠢。你以为待在沈家就是享福？你以为守着陈放就是依靠？哪怕把你扔进皇宫，烂泥也只就是烂泥。丢出去！别在这儿脏了沈家地毯，报警！就说这女人试图持械抢劫。阿宁，你会有报应的！你这个怪物，你会有报应的！你会有怪物！宁宁，别走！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不该听安静的话，我不该在后山扔下你。陈放，你现在的样子真让人反胃。宁宁，我想起来了，我想起我们结婚的时候，你穿着我买了几百块的婚纱，也笑得那么开心。我们回去好不好？我不要这些富贵了，我带你走。找谁给你的胆子碰他？这些钱够你吃一辈子的面，也够买断你前世那点微薄的廉价的情分了。你一定要用钱来羞辱我吗？不，这是施舍。前世你给我买戒指用了3000块，这里是30万，拿走，滚出我的视线。这种垃圾，看一眼都嫌脏。宁宁，如今回了国，沈氏需要稳固国内的基本盘。林家的继承人刚从英国回来，家世学历都和你匹配。妈妈，您是不是忘了？我已经过了需要靠联姻来换取生存空间的年纪。你觉得你在海外攒了点家底，就能挑战我的权威？沈安宁，别忘了，你的名字是我给的。妈妈，3年前您断了我的资金链，这3年我利用宁药资本在全球范围吸纳了沈氏集团35%的流通股，加上沈少爷转赠的股份，宁小姐目前是沈氏集团最大的单一股东。沈景耀，你竟然背叛我！妈，您教过我，资本不讲亲情。宁宁能带沈家走得更远，而您老了，该退休享清福了。妈妈，林家的婚事不如留给您那些远房亲戚。从明天起，沈氏董事长的位置我坐。我早该想到你会反噬。妈妈，这不是反噬，这叫青出于蓝。我的加长版林肯呢？司机呢？沈夫人说要接我去喝下午茶的。我是沈家的大小姐，你们这群平民别挡我的路！哪来的疯子，滚开！
安静，你怎么变成这样了？当初你抢着要跟陈家走，不是说陈家才是好归宿吗？院长，快把安宁叫出来，那是我的位置，是他偷了我的黑卡，是他抢了我的哥哥，你帮我换回来，我就还是沈小姐啊！安静，前世你死在街头是因为沈家的无情，这一世你疯在街头是因为你自己的贪婪。宁宁，没必要看了，他已经活在自己的地狱里了。走吧，从今天起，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我的妹妹，只有一个沈安宁。司机，带我去华尔街啊！司机，带我去华尔街！滚，赶紧滚！你们家那个疯女儿昨天把隔壁小孩给抓伤了，医药费赔不起就算了，天天半夜在这儿鬼哭狼嚎，老娘这房子还要不要租了？滚滚滚滚滚！大姐，求求你再宽限2天，芳儿去工地预支工资了，我们真的没地方去了。妈，没用的，没用的，工地把我开除了，因为安静去闹过，说我是沈家的大少爷，他们都把我当疯子。宁宁，你真的在那云端之上吗？而我连仰望你的资格都被那个疯子毁干净了。那是安宁吧？那是咱们本该有的女儿啊！宁总，关于这次芯片产业的整合，我们几家公司愿意出让5%的利润，只求能挂靠在您的宁耀资本名下。5%？各位，你们是不是觉得我沈安宁是在做慈善？我要的是整个产业链的定价权，要么并入沈氏，要么就在明天的纳斯达克开盘前等着被我做空。宁总，您这手段真是不给活路。宁宁，现在整个国内的商业命脉都握在你手里了，沈夫人那边已经彻底闭门谢客了。哥，前世我只求能有一瓦遮无，能有一个不离不弃的爱人，这一世我要的是绝对的掌控。安静，你以为抢走陈放就是赢？陈放这种男人只配在泥潭里当陪衬，而我要的是这万丈光芒。现在的你贵到无人敢攀，即便是沈家也只能养你鼻息。因为我有你，这就足够了。宁宁，你来了，我就知道你还记着。我当然记着，记着你在福利院门口甩开我的手，记着你在后山见死不救，记着你为了安静羞辱我是不三不四的人。我做梦了，梦里我们……那不是梦，陈芳，那是我们的前世。前世你为了给我凑学费，一天打3份工，我也为了陪你创业，在酒桌上喝到胃出血。我们确实有个女儿叫安安。宁宁，那为什么这一世？因为这一世我也重生了，在福利院门口，我给过你机会。如果你选的是我，沈家的富贵我照样能带给你。可你选了安静，选了那个偷走我人生的贼。所以陈放，带着你那些廉价的深情下地狱去忏悔吧。这一世我从未爱过你。我错了，别赶我走！我会弹琴，我会跳舞，别把我扔到街上！安宁，安宁，你在哪儿？快把你的黑卡给我！吵死了，天天做梦当大小姐。妈签了退居2线的协议，搬去乡下静养了。辛苦了。还要继续扩张吗？现在的你已经富可敌国了。扩张，我要让宁耀的名字出现在全球每一个资本角落。那些伤害过我的人已经烂在了泥里，现在我要去创造一个前世连梦都梦不到的未来。无论你去哪儿，我都是你最锋利的刀。哥，这辈子我们要赢到底。沈安宁，你不过是个收养的野丫头，
凭什么冻结我们的股权？沈氏是我们跟着老董事长打下的江山。江山？刘叔，你是说你去年在海外赌场输掉的那3个亿公款？还是王博你利用名下空壳公司吞掉的那个物流园项目？你怎么会有这些东西？只要是脏过手的人，就别指望能干净的退场。前世，你们这些老家伙在沈家破产后第一个倒戈，这一世，我提前送你们进监狱。娘娘，给他们留条活路，沈家不能名声扫地。妈妈，名声是弱者的遮羞布，我要的是绝对的干净。全进去了，沈氏现在上上下下只剩下一个声音了。哥，我是不是很可怕？这叫强大。宁宁，如果不可怕，我们早就死在3年前的曼顿街头了。沈安宁，你毁了我们的生计，既然我们活不了，你也别想活。沈明，我等你们很久了。谁给你们的错觉，觉得能在我的地盘动他？你们这一堆怪物，你们迟早会遭天谴的。天谴？我就是这儿的天。没事了，脏东西都扫干净了。哥，这是最后一次了，沈家再也没有敌人了。走吧，回去睡个好觉，明天开始是真正的宁静。安静，你看到了吗？你费尽心机想抢走的豪门，我把它变成了一片死地，又在死地上建立了自己的王国。现在的你，连看这风景的资格都没有。宁宁，你已经拿走了沈氏90%的股权，甚至把你那些叔伯都送进了监狱。做人留一线，给沈家留点血脉香火，不好吗？留一线。妈妈，当你在福利院看中我，是因为我长得乖巧，还是因为那个算命先生说我命格极硬，正好能替你那个整天飙车的亲儿子挡下死劫？你怎么会知道这件事？妈妈，这份收养合同从一开始就是一份买命契约，现在契约解除了，沈家那群寄生虫的死活与我何干？报应，原来你一直都知道。别再提什么养育之恩，从今往后沈家姓沈，但我沈安宁只属于我自己。妈妈，谢谢你教我什么叫残忍，现在我出师了。夫人，我是沈小姐，你看我的裙子漂亮吗？安妮那个土包子，她正在洗碗呢，她好穷啊！医生说他已经彻底丧失了逻辑能力，分不清前世还是今生。他以为自己还在沈家当大小姐，因为他唯一的筹码就是那点虚荣，一旦虚荣碎了，他的灵魂也就散了。安静，好久不见。鬼，你是鬼！你明明该死在那个雨夜的，你为什么没死？我死过一次了，安静。在那个冰冷的街头，在你的笑声里。这一世，我把你最想要的富贵拿走了，把你最看重的陈放踩碎了。你看，你赢了一辈子，最后连个给你收尸的人都没有。我是沈小姐，我是沈小姐。哥，把这里每年的医药费交够，我要让他长命百岁的疯下去，在幻觉里永远重复着被赶出豪门的痛苦。走吧，尘埃落定，我们也该去过属于我们的生活了。安静，这一世你的梦太长，而我的未来才刚刚开始。宁宁，求求你，给你爸留条活路吧。那块墓地虽然简陋，好歹是你亲手埋下你妈的地方。你要迁走它，这是要断了我们的念想啊！念想？前世你们为了安静，连我妈留给我的唯一一件首饰都偷去卖了，那时候怎么不谈念想？既然你们这么爱这块地，那就留给你们。今天之后，我妈会进沈家最好的私人陵园，而你们就在这废墟里守着你们那点可怜的尊严烂掉吧。妈，这一世我有钱了，也有权了，再也没人敢因为我们穷就往你坟头上吐口水。陈放死了，安静疯了，沈家也是我的了。
宁宁，以后你有我，沈家的族谱上，你是第一位。哥，这是我前世欠他的，现在两清了。妈妈，你看，我真的过得很好，好到让所有伤害过我们的人都付出了100倍的代价。宁总，对方已经吃掉了我们放出的所有诱饵股份，现在正准备在太极市场上大规模做空。如果我们不反击，我们会损失超过10个亿。跌吧，越惨越好。他们以为我是在救市，其实我是在打窝。前世这几家财团联手吞并了沈氏在海外的所有工厂，导致数万工人失业，申请要在轮椅上被债主羞辱。这一世，我要让他们连祖产都赔进纳斯达克。宁宁，最后那个潜伏在董事会的眼线已经请出去了，你可以放手去做了。各位，庆祝的太早了，看看你们的离岸账户吧。10分钟前，泰济汇率已经崩盘，你们押注的所有期权现在都成了废纸。沈安宁，你疯了！这种自杀式做空，你也会破产的。破产？不，我只是把沈氏3年来积累的所有坏账都甩给了你们。现在，宁耀集团正式向各位发起恶意收购。哥，这只是复仇的序章。宁小姐，她最近状况很稳，每天除了吃饭就是刻字。不过她好像很怕看到红色的东西。让她看，不仅要看，还要让她在梦里都梦见她抢走的那场富贵是怎么一点点变成索命绳的。安静，看我。别过来！你这个讨债鬼！沈夫人，快把他关进地下室！我的林可哲呢？我的林可……安静。陈放死在病床的时候，还在喊我的名字。他说你是个骗子，是你毁了他一辈子。不，他爱我，他为了我考落马，他为了我打短空。那是因为他把你当成了我。安静，你费尽心机重生，最后却活成了我的影子，还没名没分的烂在这儿。这就是你想要的豪门的苦吗？我是沈小姐，我是沈小姐，我是……哥，把他的窗户封死，这辈子的阳光他不配看。走吧，宁宁，你是云，他是你，云不需要看宁宁的挣扎。宁宁，这里是景耀出生的地方，是你父亲亲手挣下的家业。你把这里改成基金会，你是要让沈家的祖宗在地下也不安生吗？妈妈，沈家的祖宗如果真有灵，看到你们这些年靠着买命和吸血堆砌出来的繁华，恐怕早就想亲手烧了这呆子。这尊佛是用前世我的命换来的，现在我要用它去救更多在福利院等死的孩子，这叫报应，也叫轮回。景耀，你也是沈家的种，你就这样看着他毁掉你的根？妈，我的根在宁宁身上，沈家给我的只有那场差点要了我命的车祸。现在的沈家除了名字什么都没留下。妈妈，去佛堂吧，或许能让你想起那些被你弃如敝履的工具人。爸爸妈妈，前世我求而不得的家，这一世我亲手把它拆了，盖成了别人的避风港。宁小姐，你手里握着我们30%的青年能源专利，这种垄断会打破全球市场的平衡。你到底想要什么？平衡，那是平庸者的借口。我要的很简单，未来10年，亚洲市场的半导体准入必须由宁耀资本签字。各位，不要试图用你们国家的法律来压我。沈景耀已经在3个小时前完成了对你们法务团队母个公司的恶意收购。宁宁，你现在不仅是沈家的主人，你是这整个商业世界的教主。那些曾经看不起你的人，现在连提你名字都要先整理领带。哥，
前世我为了一个5块钱的盒饭能跟人低头半天，这一世我挥挥手就能决定数万人的生计，这种感觉并不好。所以你才把钱都捐给了福利院？我只是在替前世的那个安宁把没吃过的糖补给那些孩子。安静，陈放，你们看，权力不仅能复仇，还能拯救。可惜，你们永远没机会懂了。宁宁，不，沈总，谢谢你，你给这些孩子带回来的不只是钱，是命啊！院长，这本就是我欠这儿的。我希望以后这里的孩子再也不需要靠搏命去选一个富爸爸或穷妈妈了。院长，前世我没能得到的保护，这一世我要给所有像我一样的孩子们。姐姐，快看，沈夫人来接我了。你看，那是加长版林肯，我要去过好日子了。宁宁，别看了，脏了你的眼。随他去吧，他抢了一辈子的梦，最后也只能死在这个梦里。贪婪的人，连清醒都是奢侈。这排场，林家、陈家那些所谓的豪门，连给这婚礼端盘子的资格都没有。听说新郎是沈家那位唯一的太子爷，他们不是兄妹吗？更何况沈家早就对外承认，宁小姐从来不是沈家人了。宁宁，前世我让你一个人在雨里走，这一世，哪怕是地狱，我也陪你横着走。哥，我不想要地狱，我要这万丈光芒，我要我们生生世世都要做这规则的制定者。安静，陈放，你们看到了吗？重来一世，我不仅选对了妈妈，我还选对了自己。